迎收看聚焦二点零，我是高文英。今天这位名中医师，他的诊间很像是联合国，来自全世界各地的学生。他还有另外一个身份，他是中医师的老师。今天是一道又一道的药方，有一个真实个案是不能行走，不过经过他的治疗之后能够自由行走。中西医结合治癌心法，李正玉李医师，欢迎您来到聚焦二点零。李医师你好，欢迎你。我说是怎么样割，他说要那一块就拿掉，我说那一块拿掉那太麻烦了，我说整颗切掉，往天花板上推上去，往天花板上延伸，往上推，因为你一直杀到最后的时候呢，正常细胞杀了，然后呢你又要刺激它的造血，造细胞出来，结果又导致癌干细胞活化起来。你看看敲哪一点最酸，就从那个地方都敲啊。如果想要不感冒的话，竹沙你要长期保持潮湿状态，红色或紫色的菜，或者削了皮又跟空气接触会氧化发黑的菜，哦，这个对肝对心脑都非常有效。手就伸出去，然后呢，好，就当作在炒菜，很用力哦，不是不用力。放松，往后来。啊，气呢，尽量憋不住的时候再吐气，手再放回来。好，然后再吸气。当憋不住了，再吐气回来。然后呢，对，脚抬起来，手放下去。哎，对，然后往前顶。对。尽量拉，一边点的过程一边吸气，啊，那你忍不住的时候呢，再吐气出来，啊，两只脚可以轮流做。第三个就是坐在啊地板上哈，或者是床铺上，哎，一样，然后呢再往前慢慢伸出来，好，然后慢慢拉着手掌，哎，对，然后往下压，往这边拉，头往上顶，往上抬，哎，往下压，对。那一样能够撑多久你就吸气，吸不住的时候呢憋不住就吐气，吐气再放松再重新来。啊，不只会热，啊，腰酸背痛也会好，可以固肾，可以固腰脚。刚刚我们看到这个叫做回春固肾功，然后李医师的诊间很像联合国，刚刚那是你学生来自全世界各地。是李医师，你这胡子真的啊？当时真的，OK 他还不止这样的，他刚到台湾的时候啊，那个拿破里的披萨的广告啊，就是他哦，就是刚刚那个学生。对。临时一开始我要请你帮我示范一个招式啊，刚刚那个叫做固肾功嘛，是不是有一招可以消除腰部的赘肉？可是我这个身材已经做不出那些动作来了。可以啦。我呢就这样子哈，深吸一口气，手往后摆，好，然后呢往后头抬起来。你抬多高就算多高，不过不要抬到超过都会晕的，有时会跌倒哈。但往后顶，一边仰啊，一边深呼吸。那你如果还可以把眼睛往上尽量的啊转的话呢，那这个消除疲劳速度非常快，腰啊肚子都会消下来。嗯，不过我这个年龄已经不太容易做得出来。有没有适合冬天哦？现在很容易，心肌梗塞，有预防方法？哦，当然，也不必要说一定要针灸哪里，自己按就好了。啊，这个地方中医叫心经，从这个少海，啊，然后呢往这个地方按上来，按到神门内关的地方，或从劳宫，这个都管心脏的。心脏呢，如果有毛病的时候，在急救的时候啊，心肌梗塞的时候一样。也是刺激的内关啊，神门的地方，所以呢，一刺激的，他们按的是这个冠状动脉，它就松开来，有点从这个按摩，就相当于按摩心脏的意思。所以从这个地方是劳宫按上来到内关神门，从少海按上来到内关神门，啊，这个非常有效的方法，啊，我甚至还遇到一个长辈呢，到了90几岁还天天按，
哦，非常好，都没有什么病。真的、啊？对对对对。好，这个就是像是陈立夫哦，他绑心肌梗塞的食疗，他是这样吃的：大白菜、芹菜、黑木耳、冬菇、山楂粉、丹参粉跟黄芪粉哦，然后果汁机打成浆之后放进锅中去煮滚。那淋湿它的功效是？哦，是是是，这个方子哈，实际上效果很多了哈。那个不要讲大白菜跟芹菜了哈。就是大家有很多误会，有什么大白菜是冷凉哈，这是不对哈。大白菜呢，尤其冬天的，它有个好处，经霜不凋。大白菜呢，在中医的名词叫松菜。这松呢，日本人不是讲香菇叫松菇吗？那个松就是经霜不凋，它里面的抗雪凝、抗像小姐很多那一种。冬天的时候是要天亮手还是冰凉的，很容易冷的时候很容易冻伤溃烂啊，哎，大白菜就非常有效，所以它消除血栓，消除一个叫冷凝蛋白，非常有效，所以呢，大白菜本身非常有效的一个药物，芹菜但没问题，它通经活络，那黑木耳更多了，它除了说通经活络以外，连带补肾啊，特别这个冬菇，在冬天的东西啊，通通都能够抗雪凝的作用啊。真正来讲啊，讲一件事，这个历史了哈，在大概40年前、30几年前的时候，在西医来讲哈，心脏的药很少。他有心脏病的时候吃什么药？你晓得吗？吃山楂。哦。OK。所以呢，这个山楂本身呢，对心脏、通心脏、脑血管的效果非常好。它不是开胃，但是还有一个小姐可能喜欢听的，对痛经很有效。为什么痛经有效？它治疗小骨盆腔淤血症、子宫内膜异位症，那丹参哦，那效果更多了。丹参来讲是一种所有血管、心脏血管、脑血管疾病的，包括肝硬化来讲呢，它是可以有点像沙漠地带哈，种菜啊，用滴灌的方法一样，可以慢慢血管的硬掉了，然后萎缩掉了，可以慢慢的松开来，所以非常有效。黄芪对血管的萎缩了。好，没有主动能力的，可以让它有主动能力；松掉的，可以让它有收缩能力。啊，所以呢，对全身所有细胞处于缺血这样状态的黄芪非常有效。所以这个食物啊，这个方子非常好。好，这个叫做食疗。那么我们在讲说针灸呢，针灸是不是也可以改善心脏的功能？是是是是，当然，我很喜欢讲这个足三里哈。这足三里呢，我们曾经在三军总医院当初，用。SPECT CT 做用那个超带头来做什么呢？做那个脑血流，就发现呢，足三里立即透过神经，马上脑子里面血液的流动就大量的改变，一部分缺氧的地方会增加，太过亢奋的地方呢会抑制下来，所以效果非常快，所以呢，不只是脑，它最后就是一叫醒大脑，身体里面有哪些地方有缺血缺氧，脑子中枢啊控制中枢就。调动它，赶快，从中央控制系统直接调整过来以后，当然其他地方就改善过来了。所以这几个穴位我们要特别留意了。你说一个内关，一个是膻中，位置您让我知道。哎，对对对对，来，刚刚讲过，内关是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就两块骨头中间就好了，这个比较简单。另外，足三里，我。脚跟手啊，不是脚呢，这个腓骨跟胫骨呢，两个交接缝的旁边这个地带，所以呢，这个地方你也可以自己按摩，或是好比说我们这个笔哈，有时候笔套或者是我们有一些按摩棒啊，你可以再揉着它。那如果说比较简单点呢，你可以按哪一点最酸痛，你就从那一点的按。好，按的时候呢，除了你力量很够，不然的话最好我们的这个指头啊，都能够用的力，就有点像三。这样子压它，或者是也可以看看哪一点最酸，你就从哪一点的最酸的地方都敲一下按一按，或者是说有一些什么敲打的不要太大，那么也可以你看看敲哪一点最酸，就从那个地方都敲啊。我们古代有一句话叫做，如果想要不感冒的话，足三里要长期保持潮湿状态。足三里，对，就那个位置，对。那什么潮湿，它就艾草哈，直接放在上面，然后来灸啊，让它处于一种有点灸的破起泡，然后长期不要完全愈合起来，不要它结痂长出新的肉出来。那这个足三里呢，
对感冒的预防很有效，预防感冒也对心脏很有效。我们不是在讲预防心肌梗塞吗？避免不要太激动了，每天要睡8小时，要多喝水，降血液的粘稠度，饮食避免啊肥甘厚味，什么意思？这个哈，这句话的意思呢，事实上是讲的就是不要太油腻了。哦，不要太油哦。哎，对对对对对哈。好了，甚至于有时候吃的太清淡了哈，导致血中蛋白浓度偏低啊，往往会产生很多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水肿，像吃的太清淡，血钠不足，也会引起水肿。嗯。啊，那么这个水肿的时候，好比说我们现在要讲回来，一旦你有水肿，不管是脚的、肚子的、肉膜、细胞囊，都脑子来讲，现在老人家病人的长期久病的，几乎都是血钠不足，也是盐巴啊放的不够。所以呢，有空的时候，如果大家去做身体检查的话呢，希望每一次都检查一下，说电解质。电解质事实上最常用是一个钠，啊，一个钾，一个磷，一个镁，一个钙，啊，里面影响最大钠钾，好，这两个最重要，因为它是像一个细胞来讲，这样细胞，钾呢是把里面水打出去，钠是把外面水打回来，所以你如果钾这个钠不够的时候呢，水会留在外面，不会回渗，啊，所以就会水肿，所以要适当的盐巴，哈，尤其。慢慢有失智的人呢，一定要去先了解，他是血钠不足。饮食的部分，对对对对，黎医师是中西医结合治疗恶性肿瘤的高手，好多的一些啊真实的个案，像是说，例如举个例子，肝癌好了，肝癌复发率是非常高的。一般来讲，假设如果只用西医治疗的话，那切除之后是不是会再继续的生长？这个时候中医要介入吗？是是是，我以我的看法是这样子哈。不管什么癌症，光单纯西医的治疗，有时候或许大家都有亲戚朋友或者有长辈啊，有癌症的就会知道，如果没有配合中药的话，往往呢大概3-5个月啊，就很多癌细胞又长出来了。因为呢，我们人体在打下一个药进去的时候啊，就马上会烫伤血管内膜、心肌内膜还有其他的比较细嫩的组织，所以呢。癌干细胞呢跑得比较快，正常干细胞跑得慢，所以呢，往往呢，你一旦烫伤，不管是手术的、栓塞的、烧灼的啦，啊，或者是什么酒精注射的，都一样。你注射完了，你如果不赶快吃，肝脏马上处于一种肿大状态，一肿大的时候要消肿的脑子一命令它大量供血的时候，哇！癌干细胞就跑过来了，所以这个时候中医要介入治疗。我这一张让林医师来分享，是，这个是术后治肝癌的中药方，是。原则上是这样子哈，如果手术完了，不管这个手术呢是用这个栓塞的，或者是烧灼，或者切的哈，直接开腹来切的，或者是酒精注射的哈，只要做完了能喝水的啊，第一个方式最重要是用补中益气汤来加啊，不过要加的加一些加像圆胡手、木香、黄芩，那加了黄芩为主，为什么呢？是抑制化炎。因为你手术的时候啊，整个四周啊，组织都会坏，所以黄芩为主，啊，那么这样子呢，一方面可以提早拔管，一方面可以修复它受损的地方，啊，那么有伤口的地方或肿大的地方，它会修复，快速的稳定下来。当如果已经拔管以后，短时间一两个礼拜里面还可以用这个方法。但在过去就不行了，在过去要改成柴灵汤。哦，所以这上面就写啊，补中益气或柴灵汤为主方，是，然后加大青叶、板蓝根、大黄哈、当然还有很多方法了。这里面丹参哈是在补中益气汤或者是柴灵汤里面的都可以用丹参的。这个参在中医里面的参很多哈，不是光是有所谓人参啊，有党参、有丹参、有苦参啊，有很多参不同参，所以呢，直接丹参开在里面叫丹参，对各种血管疾病，不是光心脏，肝硬化为什么硬化？因为里面的血管慢慢的萎缩掉，对，所以就缩小了，所以呢，像丹参这个吃的，肝的细胞慢慢会慢慢增生回来，会肿再扩大回来，不会缩小，所以这种方式来讲的话呢，大家都可以吃。只要你的主治医师同意就好了。那么人参这个时间都可以介入，人参没有个性。人参跟川七粉调入煎好的汤药中。对对对对。人参呢没有个性，人参加在苦寒的药、消肿退热药的，会消肿退热更快。加在感冒药，哇，感冒好的更快。加在抑制肿瘤、癌干细胞的，会化解抑制的更好。
所以并不是癌症不能是人生，但是有一点，如果你不是找到会医的中医师，懂得这种方式的开方子的话呢，那最好你自己不要吃。因为癌症是大热症，癌症不能补，越补癌干细胞长得越快，复发越快，所以呢，要看你的症状在哪个阶段。中医强调所谓寒热虚实，就是它急性期呢，还是稳定期，还是慢性化了，不可逆转的。然后你如果又把它医起来，这固定方法的哈，绝对不是说，你随便再看到哪个方子啊，就可以怎么吃哈。好，那临时如果是肝炎跟肝硬化，可以进补吗？如果说以肝炎的患者来讲，是黄连解毒汤加丹参。对，是、嗯，这个黄连解毒汤好，对各种患都很有效，尤其急性某暴性肝炎啊。但是如果进入肝衰竭的时候就不一样用法，猛暴性肝炎很多引发肝衰竭，啊，那当然这个做肝的胃肠科医生啊，通常一看就会很清楚了，因为如果像化验指数像 GOT、GPT 啊一直降下来，可是那胆色素比例一直往上升，啊，这个就是进入肝衰竭。OK， 那么慢性肝炎或者是肝硬化，这上面您说是香砂六君子汤。或者圣玉汤，圣玉汤，这个有一个叫四君子汤，我想大概大家有时候常常在吃吧，对，四君子汤加上这个木香或者收沙仁，收沙仁就是月桃花的籽，月桃花野头哈，这籽叫收沙仁哈，那这个方子呢效果就很多了，可以增加血中蛋白浓度，对慢性肝炎、活动性肝炎一直呢高高低低静不下来的，那这个是属于在中间脾气虚的，也是消化道了吸收营养效果比较差的。那圣玉汤呢？它是在中医叫做血虚的，圣玉。事实上，圣玉汤本身是四物汤，加人参，但是这个时候我通常原则上加党丹参，啊，加黄芪，所以它本身就四物汤加出来的。那么四物汤呢，不是光只有小腿吃，所以在中医心脏脑血管的，连眼科的，这处方几乎都四物汤加成的。所以四物汤呢，大家可以常常吃。但有点我要强调，就是说，四物汤里面用的芍药，要用赤芍。我们芍药不是有白色花、有红色花吗？要红色花的根，但是不要炒，不要泡制。那地黄呢，要用生地。假设有糖尿病的话，是。那这个时候当然要用滋补地黄啊。这个包括肾性糖尿病、肾性高血压在里面，也都是一样。那这个在中医叫做肾，就肝肾阴虚的。肝炎或肝硬化或慢性肝炎的人，那桑白皮呢，就是桑树的根，啊，桑树根来讲的话呢，它里面硬的那个把它拿掉，只剩外面那个软皮，啊。林师，现在韩国都流行在吃素抗肝癌哦，到底有没有效？这个以我来讲哈，没有营养就像没有子弹可以打仗啊，营养越多效果会越好，啊，所以我们人体哈不会因为你的饥饿啊和饿死癌细胞、饿死化癌细胞，不会的。反而是饿到你自己，反而没有抵抗力。所以呢，我常常主张，一个就是蛋，一个肝，啊，各种鱼、各种肉、四神、各种米、糙米，不一定光只有我们白米饭的糙米。像现在不是很多那个黑米嘛，什么米都可以啊，五谷米只要是啊糙米都可以，薏仁、黄豆这样多吃，啊，那吃自己其他蔬菜水果都可以吃啊。那有一点呢，要跟大家提醒的，红色或紫色的菜。或者削了皮又跟空气接触会氧化发黑的菜，哦，这个对肝对心脑都非常有效，非常有效啊！这不是铁哦，以前大家一讲哦里面有铁，不是，在中医叫活血化瘀而凉血或者生心血或者破血的成分很多。还有医师要跟大家讲说，哇，肝癌患者不要吃太烫，为什么？是这样的哈。肝癌呢，通常都会食道会静脉曲张。那静脉曲张意思就是说，有点像上面有点凸在血管，一颗一颗一颗的哈，那会密密麻麻的。那你如果太热烫吃，或是要吃会辣的辣椒，或者吃生的大蒜，啊，是吧？往往有时候把它烫到，烫到还会引起出血，啊，那整个食道黏膜会红彤彤的，会处于淤血的状态、回后状态。所以呢，有时候你是太热烫的时候，啊，往往就会形成。出血，好，那纵然没有出血，好比说你在化疗期间，啊，也有可能因为化疗的药物啊会烫伤我们的上皮细胞，
从口腔阴道、尿道阴道黏膜啊，肛门口黏膜都很容易烫伤。一天烫伤呢，又是热烫的，从容易从口腔啊一直到胃来讲的话，容易烫伤溃疡以外，容易粘连，容易下来变形。所以呢，如果你在有任何肿瘤，尤其肝癌，哈，跟在化疗期间，尽量啊，所有饭菜汤茶药都吃冷的。冷的。对，不是吃热汤的。好，林医师的提醒啊，有一个真实个案是肺癌患者，80几岁了，那个时候被判定说撑不了3个月了，后来是服用中药，结果服用中药之后，他的情况如何？这是当时被治疗肺癌的中药方吗？我们呢，在中医来讲是病好，每一个内脏有它适应的，比较喜欢走的路，以现在来讲叫做西医叫做载体的。它洗这个方子适合哪几个系统，那是固定的。那如果肺的话呢，它比较适合呢，因为一旦肺癌绝对是热膜积水，绝对的，我们这个肺泡四周围绝对黏液一堆，所以最需要一件事就是把里面的代谢物水把它拉出来。癌细胞只要你把四周围的代谢物拉出来以后，往往癌细胞就不怎么活动了。所以混水好摸鱼啊，水清无鱼。所以呢，治癌症很重要一点，就要把代谢物把它排出去啊。那这个肺癌来讲啊，原则上如果有手术，还是要补充医生先来加钱。手术如果拔管完了啊，那么热膜的积水已经不再渗出来了，这个时候呢，可以再吃个一两个礼拜，但是最好就马上就改。改成用柴灵汤来加钱。柴灵汤，对对，我们又听到柴灵汤。那加的时候，事实上也要考虑很多事情了，包括什么呢？因为有这个毛病的时候啊，有时候会形成一个叫肺心症，肺的毛病会导致心脏、心搏很快，血压会升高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还是要加一些其他像，好比说灵停利子啦、黄芪啦，或者麻黄、杏仁这一类的啊。那原则上呢，啊，如果有发烧，通常肺的肿瘤的叫肿瘤热。肿瘤热通常都是黄昏以后开始，疲劳倦怠烧，发力最高，然后天亮的时候会从我们胸部以上啊，头部啊会流一身汗，流完了早上又好好的黄昏就开始，这个叫肿瘤热。医师，我问你，你为什么说面对肿瘤其实不需要不用抑制到底，钙化是最好的方式？为什么？一个癌症好，会把它一稳定下来，要经过三个途径哈，一个叫凋亡，啊，一个叫做溶解。一个叫做钙化，那溶解又分成内溶解跟外溶解。内溶解呢，就是好比说现在是这个癌细胞里面呢已经被我移消掉没有了，只剩下空泡，里面都是血水啊，那这个很好。所以癌细胞来讲呢，如果变成凋亡是最好，但是凋亡呢很容易再复发，所以你有中药配合的很好，抑制它癌细胞不要复发，不再复发，不然呢凋亡的现在西医的治疗方法都往凋亡在走，这个是不是很好的？因为你一直杀到最的时候呢，正常细胞杀了，然后呢，你又要刺激它造血，造细胞出来，结果又导致癌干细胞活化起来。所以呢，我不是不赞成一定要完成凋亡。那钙化的意思呢，就有点家里放一个石头一样啊，刚开始摆着，你会发现很难过。可是呢，我讲这个应该是说，我们的犯人呐、啊，被感训回来以后，他已经真的变成一个好人。可是呢，很多工作他做得非常好，能力特别强。那钙化的癌细胞呢，它本身不活动了，但是呢，它能力非常强，比我们正常细胞还可能活强个几十倍、几百倍，甚至于我想，那学长你也晓得，我们以前一个老师啊，他的妈妈呢，到101岁的时候是肺癌，后来呢，101岁大家都不医了，因为在一般的原则上，在国际上，癌症只要到70、75岁以上，几乎都保守都不医，如果医的话呢，会续存。讲难听，这样死亡的比较快啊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呢，啊，你要找中医效果会比较好，啊，那么这一样，结果呢，光只有吃中药，吃104岁、105岁，啊，非常好，它是钙化的，啊，所以钙化的话，它会延年益寿。有一个真实个案是瘫痪，他吃3年的中药，后来可以开始行走。一般来讲啊，你要看看瘫痪是哪一种。是那个脊椎的瘫痪呢，还是我们说半身不遂偏瘫？这事实上呢，这种截瘫呢原因很多。截瘫是脊椎的，通常分成三大类。一个呢就是早期我们这个年龄以上的是病毒性的感染，像小麻痹的。第二类呢就是创伤，现在最多，全台湾每年大概最近有1000个人呐，是因为创伤引起来的瘫痪。好，那目前全台湾呢现在大概有4万个
脊椎神经瘫痪的，啊，受伤引发的。第三个呢是，老化细胞分化过程呢，慢慢的产生一些问题，好比说萎缩啦、水肿啦，或梗塞啦，或者肿瘤压迫啦这一类。第四类就不太好讲，第四类就是有治疗引发的，继发性的啊。这个所以我只要讲三种，就不要讲第四种。那这些来讲的话，事实上都有药可以医啊。我对这个截瘫来讲啊，我有六个专利啊，我都是跟我们现在华南慈济医院的林院长啊一道做的啊。那么事实上，那一个三年那个比较例外啊，他是八年以后才来找我看。那边有钱在寄药，没有钱在没有寄，连续也这样子寄寄三年。三年以后有一天呢，他来，自己坐轮椅先自己摇进来推进来，然后站起来，他就跟我讲说：“李医师，谢谢你啊，哦，我会走了。”他就走给我看，我说：“好好，那你就继续训练，药继续吃就好了。”那事实上截瘫来讲，最快的是要晓得我脊椎神经哈很可爱，有点像气球哈。里面装的是豆腐渣，那豆腐渣没有办法缝，所以呢，它固定的只固定骨头，固定完了以后有没有药没有了，因为几乎任何药物都通不过一个叫 BBB， 也就是脑血屏障。那脊椎的话也是一样，脊椎脊髓神经屏障，这屏障啊叫做 barrier， 它通不过去，所以在目前西医来讲啊，几乎都没有药可以用，只是可以复健啊，中药效果很不错。帕金森氏症也可以透过针灸来做治疗吗？如果可以的话，那么这个部分是包含食疗的部分。这个恰好又问到了人了。我们中医界的跟西医的神经外科界啊，我们共同组织一个叫中华民国中西结合神经医学会，是中西不是中西医啊，中华民国中西结合神经医学会。那原则上大部分都是我们中医啊，跟三军总院神经外科部医生，当然还有其他医院的哈。那么这里面来讲的话呢，我们也做了很多基础研究啊。刚刚讲那个阻塞你对脑的那个也是其中之一。那个 Parkinson 来讲的话呢，包括用动物那个 animal pet 来做啊，做出呢，立即马上呢可以看得出那个。管那个帕金森细胞生长的啊，黑质啦、尾核、温核啊，这个纹状体的地方呢，哦，大量的就长出来了，影像就长出来了，所以呢，效果非常好。甚至于人体来讲啊，我们得做同一个人啊，治疗前、治疗后，好比三个月啊，然后五六个月啊，这样这么早，一下，好比说他现在是第二期 two stage， 那很快，那个三个月就马上记住啊，一期半。透过针灸跟食疗，对对对，效果非常好。那么药物来讲的话呢，有时候我也常常建议大家很简单了，人参只要你正常人都可以吃，啊，不要怕说什么会燥，什么都不会的哈。那如果说有人吃了一个口干舌燥，那事实上你的口腔黏膜啊吸收药物营养的效果很好，并不是燥。那你如果怕不喜欢吃的口干舌燥的，很简单，你含冰块啦，或者是拿个萝卜来咬啦，啊。或者是哪个茶叶呀、啊，来嘴巴干的茶叶，嘴巴咬一咬，慢慢的等到口水的润滑过了以后，再吞下去，很快就不会有口干舌燥现象。这有点像我有点啊吃那个味精，吃了以后会口干舌燥一样的意思。所以这个帕金森氏症是血瘀肝肾两虚，还有气血两亏兼阳虚者，跟痰饮多者有这三型。痰饮就是刚刚我讲过哈，代谢废物，啊，讲简单一点。这个就像好，如果有细胞内的水分，啊，或细胞外水分不能出来，这个叫在中医叫饮。那如果能出来的就痰，好比说我们咳嗽出来的痰，啊，那这个呢水分储留，好比说有一个叫做正常脑压性的脑水肿，那这个在中医是属于痰饮，啊，那用的药呢通常也是要分寒热虚实了哈。如果热性症的呢，人呢傻傻呆呆的，痰会在汗补啊。动作迟缓，然后讲话声音很大，就口水就喷了啊，体味很浓啊，那种人呢，那中医叫痰热，那这个必须用的是温胆汤来加减。那如果不是人的斯文，很清秀，然后看起来好像啊，讲话就像蚊子一样的，那这个就要半夏天麻白术散啊。那另外呢，我们刚不是介绍过那个圣玉汤有没有？啊，大家都可以吃。对帕金森的，你就当做营养品就好了。好。
那效果非常不错的，只是说不是很对症，是，但是不无小补，是，哦，所以帕金森来讲的话呢，事实上啊，那个在中医药的效果非常好，我们用人体，啊，用这个动物头颅证明的非常有效。好，接下来我要请李医师来示范他的养生操，叫什么呢？五行掌，请他亲自示范。好，我们第一个就是推，啊，原则上你可以一边深呼吸，上来以后，然后脚一方面，这个是怎么推呢？啊，伸出去以后，你当作前面有一座墙，这墙随时会反弹，所以你一边推要很用力，全身从肚子腰的力量、身体力量往前推。啊，推着追住这个墙呢，随时会反弹回来，所以这个时候就变成好往后推，用力。那这个这是啊左边的，那就右边的就换方向而已，这个倒没有什么特别。所以随时你把它当作这座墙会倒过来，所以去反路，为什么会有效呢？那至于说呼吸啊，或者是你观想哪个地方啊，啊，倒不用了，站得住，不要跌倒最重要，这是推哈。第二个动作是磨啊，那磨呢你也一样，当作一座墙会倒下来，啊，你站着的时候哈，稍微，然后刚开始还是好，还是出去很用力，好，你实在有力都用出来，好，这个是磨。这灰呢，你想，你手呢在炒一锅，一个大锅子的菜，啊，这样子呢就很好做。啊，比如说好，我们现在用右边来讲，啊，啊，起来以后，手就伸出去，然后呢？就当作在炒菜，很用力哦，不是不用力。啊，那这个菜呢，有时候跳起来，所以你就必须要随着保护自己。这个是灰哈，那捏呢？大家都捏过那个泥巴块吧？但是泥巴块呢，没有那么硬，最好是你想说你在捏面团，那个硬的面团啊。啊，这些，然后那这个面团呢也可能会跑，所以你随时要保持一个好，然后再回来。好，这个是呢磨泥巴，当作现在已经比较少看到了磨九磨啊，把九磨啊，那我小时候在推石磨啊，就很像这个动作，啊，然后手伸出来以后，腰，哦，肚子用力，好，然后再收回来，啊，或者换方向，啊，所以说在做的时候，什么呼吸法倒不一定要，最重要是深呼吸，你有力量用出来，因为石磨可能会倒下来。这墙壁可能会倒下来，所以它随着用力，然后把力量用出来，要脚要用力，哦，站得住脚最重要。好，谢谢。我化疗做完之后，我跟他讲说：“宝贝，你救了我，妈妈现在已经很健康的，化疗都做完了。”今天我跟他讲完了，第二天他就瞎了。木香烧的对化疗又引起了肿胀、灼热痛，啊，那胃的胀痛啊，那效果非常的不错。往天花板上推上去。往天花板上延伸，往上推，那你会觉得这个地方会受到一些延展。我说是怎么样割，他说要那一块就拿掉，我说那一块拿掉那太麻烦了，我说整颗切掉。往天花板上推上去，往天花板上延伸，往上推，因为你一直杀到最后的时候呢，正常细胞也杀了，然后呢，你又要刺激它的造血、造细胞出来，结果又导致癌干细胞活化起来。你看看敲哪一点最酸，就从那个地方多敲啊。如果想要不感冒的话，竹山你要长期保持潮湿状态，红色或紫色的菜，或者削了皮又跟空气接触会氧化发黑的菜，哦，这个对肝、对心脑都非常有效。手就伸出去，然后呢，哦，就当作在炒菜，很用力哦，不是不用力。
经脉饮食法，欢迎我们的好朋友台大医院物理治疗师林慧芬治疗师，你好。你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好久不见，司马珊珊，珊珊姐，欢迎你来。谢谢你，文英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好久不见了，大家好吗？癌后新人生是、哦、哇！我刚说珊姐，你带好多好多你的艺术品哦，这还是一点点小部分、啊，这在国际上拿奖哎，没有啦，没有在国际上拿奖，只是在好玩呐、啊。您看，您到英歌特别去学习啊，是。您看珊珊姐做的这个作品有多棒，我要很小心。没有关系，坏了你买。这是可以卖的，那有些是非卖品，他怎么样他都舍不得卖。是因为目前看到的这些都是只有一套而已，都只有一套。是，然后呢，我特别要说一下，这个叫做聚宝盆。对，过年的时候最喜气，大家最喜欢的。那你看哦，我说三姐，我这个盖子可不可以这样放？不行，因为我有对。怎么可以这样？因为他说这个要对的好好的。对，翅膀，它就是尾巴就对尾巴。树干就是对树干、oh. 所以它整个你拿开盖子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感觉哦，必须要这样盖下去啊。盖的时候就是这样仔仔细细的、哎、对对对，好棒。嗯，那这一套是这一套是我最喜欢的墨牡丹，它就是一整具的茶具组，它可以喝茶，可以闻香啊。像这个呢，它就是闻香杯。嗯，这个就是闻香杯。是，你看，是2017四月21号，司马珊珊，好棒哦！包含你很爱画国画，你国画画的也非常非常的好。谢谢。其实国画，其实我对画一点都不懂啊。我是2年前在一个偶然的机会进到了这个陶瓷，然后认识了老师，然后就开始一路这样学下。今天刚好很巧，满2年。对对对，今天满2年呢。对，其实这是一种抒压啊。嗯，不论您是做陶瓷，接触画画，其实是跟罹癌有关。哎，其实我都不知道，因为从来也没筛选过啊。那时候去检查什么都没有，是有一天我的小狗踩我的胸部。而且他莫名其妙的连踩我3天，同一个地方，啊，踩到我说奇怪，怎么会痛？然后我就去卫生间去看一下，这浴室一看，不得了了，一个小块突出了，那一摸它会痛。我在想，哎，这是什么？会不会人家讲的什么乳胸部里面长东西？我就毫不犹豫，我就赶快打电话到医院，我就去挂号了，就跟那医生跟我讲，一摸他说，哎，你这个是不好的东西。我说什么叫做不好的东西？因为这一辈子也没进过大医院，从来也没生病过，也没有怎么样，牙痛都是牙齿都是真的。我说什么叫不好啊？你这个是乳癌，我目前跟你看诊的地方就是乳癌。我说哈，乳癌那很严重吗？因为你也不知道乳癌是怎样。他说不知道，你要切片，然后呢你要经过就是所有的检查，我才能够知道你是第几期。我说还有分期的。他说有啊，有一期、二期、三期。我说那如果最严重是几期，他说四期，他就已经没什么救了，差不多是这样子。我说哦，那好啊，就开始。他说啊，你就这样开始吗？你要不要问过家人？我说不需要，我就是我最大。哦，哎，然后我就一连串，他是大概在短短的一个礼拜内，全部都做好所有的疗程，然后确定出来之后说，嗯，真的要割了。我说那是怎么样割？他说：“因为你是，0到1期，就是快接近二啊。”我说：“是怎么样割？”他说：“要那一块就拿掉。”我说：“那一块拿掉，那太麻烦了。”我说：“整颗切掉。”那个医生就这样看我，哇，你这么勇敢！我说：“不是勇不勇敢啊，因为你在会诊的时候跟我讲说，癌细胞它会跑过来跑过去，你不知道几时它会跑到哪里。”我说：“那不如整颗切掉好了。”他说：“你是不是学什么安吉丽娜？”我说：“没有，我干嘛学她？个人乳房，个人照顾嘛，对不对？”他就说：“你好勇敢。”我说：“右边要不要再来把它切掉？”我怕它跑到右边了。他说：“不要不要不要，你右边是好的，左边就好。”所以我就这样子进了手术房，但是我都没有告诉我的家人，我的家人都不知道我得了癌症，一直到手术的，不是说后天要手术，我今天才打电话到北京给我的先生。我说你该回来了。他说干嘛？我说我要手术。他你要手术什么？我说我得了癌症。他那个真的简直是受不了，我的家人都受不了，我得癌症怎么会一个人，都是一个人去跑医院。我说你赶快回来吧，要不然就看不到我了。他说这么严重？他赶快就跑回来了。但其实呢，我心里是抱着很乐观的心态，就是说
很开心，就是我提早发现了。嗯，那我更感谢的就是我那一只小狗。嗯，你懂吗？他告诉你症状。对，那以前人家讲说狗是很有灵性的，那我都不太相信。可是这一次我是确实相信。可是我这只狗呢，它也是为了我而瞎了。嗯，啊，这个也是蛮那个奇特，就是我现在这一只，它现在眼睛是瞎的，你看得出来吗？你完全看不出来。我化疗做完之后，我跟他讲说：“宝贝，你救了我，妈妈现在已经很健康的，化疗都做完了。”我跟你讲，他是个很活泼的一只狗，非常漂亮。今天我跟他讲完了，第二天他就瞎了。啊，他怎么瞎呢？他整个瞳孔这样不见了。那个狗医生说：“不会吧，你这只狗前两天来活蹦乱跳。”我说：“我不知道，因为我看他一直在撞，一直在撞，找不到路，一直在撞，撞得很生气。”我说：“怎么了，宝贝？你怎么了？”他也一直在吻我，一直要抓我，很没有安全感，我就赶快带到狗医院。他说啊，瞎了，瞳孔不见了。冥冥之中救了珊珊姐，是，非常感谢。您非常勇敢的面对化疗，第一次化疗针，您是拿先生的刮胡刀把头发刺掉，因为。其实真的啦，你没有生过重病，可以完全不了解这块状况。旁边都有一个小护士，我跟你讲，哎，你打了化疗针之后啊，怎么样？这样可能会掉头。我说那怎么可能？我头发这么多，怎么会掉得晚？他说真的会掉发啦，啊，除了你做了另外一种什么什么什么的。他说可是你这个一定会掉，我就不相信。然后我打第一剂的时候，我就跑出去玩，我就跑到南部去玩，可能我太阳晒太多。当天晚上从嘉义回来的时候，我就洗个澡，洗个头，一抓，哎呦！怎么一错，再抓这边又一错，然后继续抓好几错，好像鬼剃头这样子，有没有？就在一个洞一个洞，我一直靠着，我就这样照着镜子说：“好丑哦，真的会掉头发。”哎，刚好我老公的刮胡刀在旁边，我在想他们说会掉头发会光的，那不如我现在让他先光好了，我再把它刷刷刷刷就把它剃光了。剃完光，我再自己自拍一张照片，哎呦，好可爱哦，还不丑吧？我的头型，因为从小到大没有看过自己光头。一个是如何帮助癌友开脾胃呢？山楂、炒麦芽、谷芽，是内金、木香、砂仁、干姜、附子、四神、白术、茯苓根，来附子。这个我先讲来附子啊，大家对萝卜有点误解。来附子就是萝卜的籽，它效果非常好。包括呢，我们伤口如果说有慢阻的时候，有里面有这个淋巴液渗出的话，它也可以回收。那么它对尤其胃、消化道里面的组织胺受体的亢奋呢，非常有效。吃了以后呢，它会抑制下来，就不会让你灼热痛啊。那么至于其他的鲜楂来讲的话呢，它是促进胃素的分泌哈，效果非常好，会开胃。但是一天最好不要超过三钱。麦芽、谷芽呢，这个是。炒不炒影响不大，但是原则上呢，因为我比较喜欢用不炒的，啊，那开胃啊，这个促进消化道的分泌的效果会比较好，它比较偏向胰脏的部分。那内筋大小都是给摸哈，这鸡胗的内皮，那这个呢，包括有抗肿瘤作用，不是光具有对于这个胃的膜啊，的这个吸收效果而已。木香砂仁对化疗以后引起的肿胀、灼热痛，啊，那胃的胀痛啊，那效果非常的不错。四神，也不管。正常人跟病人最好常常吃四神哦，我最常吃，真的，我喜欢吃，好棒啊！四神呢本身可以增加血中蛋白浓度，包括认证毒血、认证水肿，它都非常有效啊。白术、茯苓啊，它是也是力量也是开胃，但是它本身可以缩小肿瘤的水肿。治疗师教大家一套很简单的运动，拉筋运动。我们做一个耸肩，好，然后再做一个往后扩胸，好，往后夹背的时候。它就会有一个把胸部打开，这边会觉得有一点扩胸的运动，然后再做一个这样子，转一转的动作哈。那不是只有手臂转哦，我们要整个肩膀都要这样转一转哈。然后我们再来就是说，我们常见的会紧的地方，包括后面这个地方，还有前胸，还有腋下，所以可以做一些很简单的伸展柔软操，就是第一个我们要先把。两只手并拢，那你的手肘会靠在一起，那可以靠在一起，就表示你这边的手臂柔软度是 OK 的，因为很紧就靠不到。好，然后再来就是你想象把往天花板上推上去，往天花板上延伸往上推哈，那你会觉得这个地方会受到一些延展，会拉到筋哈，然后再来你想象我要把这个。手臂往外推开，做一个扩胸的运动。好，
那会到我的前胸都会做一个伸展道，好，然后再往下压，会觉得后面的背部会伸展到。那事实上这个呢，本身呢抗肿的效果很好，真的。哎，我试着吃它好了。我把我的大拇指朝上变成这个样子的时候，就会比较是腋下会拉的比较多。我就先把我的手放在桌面上，然后就做一个类似手伸直，然后做一个往下压的动作。那这样你就会觉得拉到前面的这边的肌肉会有拉到，那可是你再反过来变成我把我的大拇指朝上变成这个样子的时候，那我再做一个往下压的动作的话，压着它，对，那这样的话就会比较是腋下会拉的比较多。那这样，那我们如果做柔软操的话，我们大概就是动态的做就 OK 了。可是如果你想要把那个筋拉开，至少要维持10到20秒，那最好要都做3到5次，不是说我做一下就好了。那这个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舒缓的运动。好棒，谢谢谢谢，真的。再加上食疗，来李医师，这个叫做冬季补肾，这样吃啊？说实在，在中医来讲的话，黄昏叫酉时，酉时呢血行在肾啊。那么肾呢？这个时候，如果说你如果有可能给他一些能够入肾啊，包括肾经，但中医呢的肾管的范围很大，包括生殖泌尿道，包括脑髓、脊椎、骨头啊。所以中医有一句话叫做“骨者属肾，然后牙齿，齿者骨之余”。你要保护牙齿，让牙齿不晃动，也是要从养生因来。六味地黄是每一个都可以吃的哈。那么金匮肾气丸呢，就比较偏向于怕冷的人，腰脚比较无力的。那左归呢，也偏向比较干枯的，就是那个比较欧达散的了，欧达散，对对对对。那么右归呢，也是跟肾气丸一样，对，比较偏向怕冷的，腰脚无力的，那效果上呢，延年益寿效果非常好。这些都是补肾养肾阴跟补肾阳的。那么我想呢，比起现在在台湾，勃起现在台湾现在很少，但是大家可以看看这个图哈。这个可以当水果来吃哦，真的，珊珊姐赶快学起来，把它削了。我最害怕吃这个，真的，为什么？早期的虾松啊，一道菜叫虾松，对，里面就放这个。现在用的不是，现在用的都豆薯，打起球的大颗的那一种的。那事实上这个呢，本身呢，抗肿的效果很好，真的。哎，我试着吃它好了，是这样哦。对对，各种脱水的、脱水也好，哦，它非常有效。那这个是淮山药。山药，那山药来讲，现在所有的在西药用的荷尔蒙，不管男性女性的类固醇的，所有这些荷尔蒙类的，几乎都是大概75%以上是从山药抽出来的。哦，好，所以山药本身就到肠子里面呢，它就会转化，好，看你缺哪一种啊荷尔蒙，它就转化哪一种荷尔蒙出来。所以呢，山药可以多吃啊。那李医师，您建议珊珊姐现在怎么吃法呢？我看她能够转移注意力，画画画得这么好啊，已经啊什么都可以吃的。我是说真的，我不忌口。我除了一个隔夜的呢。对，我不吃隔夜菜。我的感觉是说，心态最重要，吃什么都。对对对对。吸收不了，吃什么都没有用。不过在这里我要跟你补充一下。事实上，尤其化疗期间的所有的食物，都尽可能吃凉的。尽可能吃凉的，都尽量都吃凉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啊，化疗会烫伤整个消化道的黏膜。那吃凉的会抑制它黏膜不会坏，不会溃疡。那重点溃疡的也会抑制它不要扩大。那现在告诉化疗的朋友，我已经结束了，我没了。姐，我好了，我就在追踪 OK 养生。谢谢谢谢谢谢，很棒。我没有了。